他刚上一年级就因太过活泼被退学，父亲安慰他没关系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天地。抱着这个信念，他尝试学舞蹈失败，学绘画也失败，学跳水还失败，学赛马学杂技通通失败。不知不觉他就20岁了，不过他依然坚信老爸的话，无忧无虑地看了一场木偶戏。感动之余，他有了新目标，不是木偶戏，而是像木偶戏一样给小朋友讲故事。这种技能要向哪学呢？母亲提醒，报纸上或许有。小豆豆翻开报纸找了半天，只有一个 NHK 电视台招艺人的广告和讲故事沾点边，他毫不犹豫地报名了。至于艺人是干什么的，他一无所知，因为这一年全日本电视机数量也只有866台。他报名的 NHK 更是日本第一家刚开通电视服务的广播台。不过令人意外的是，就是这样一个新职业竟然有超过6000名应试者，熙熙攘攘，好不热闹。轮到豆豆他们这一组，面试官都累了，每个人不过10秒的展示，仅需读出红卷纸、蓝卷纸、黄卷纸这9字绕口令即可。看前两个读得有板有眼，豆豆想学人家，结果意外的是他进第二轮笔试了。翻来翻去，豆豆能回答的问题只有优点缺点，优点率真，缺点能吃。就这他竟然还进入终面了。面试官问，你父亲怎么看你当电视艺人？豆豆仿佛神游般的回答，可能会认为丢人吧。面试官接着问其他问题，豆豆又猛地冲过来大声说道，就算父母不同意，我也真心实意想加入 NHK。 这激情澎湃把外面其他面试者都镇住了。一段时间后，好消息传来，豆豆被录取，并且 NHK 那边说他很有天赋。第一天上班，他几乎边走边跳，和所有人热情地打招呼。虽然是以电视艺人的名义招的他们，但此刻台里广播依然占大头。作为新人，第一份工作就是在广播剧中当群演。今天的剧情是路人晕倒，他们作为围观者自由发挥。开始之后，大家都老实地站在话筒下进行语言艺术，豆豆却逐渐脱离队伍，走向模拟路人的沙包，轻巧而大声地呼唤。导演喊停他都没注意到，逼得导演跑出来说他演得太过了，广播剧你要时刻在话筒底下。豆豆像小孩一样解释，可是人倒在这边了呀，我们应该上前询问。导演简直无语，让豆豆站在配音区外，意思是不用你了。豆豆一点没明白导演的意思。第二次开拍后，他从区外走到区内，虽然遵守导演规定没到沙包前，但声音比刚才大了几倍，逼得导演又出来，直言你太另类了，不适合我们这儿，甚至亦步亦趋地把他送出演播室才罢休。出去后，最初的面试老师叫住他，大刚老师没有回答，而是说道，你知道我们为啥录取你吗？因为你一无是处，啥都不懂，但对电视这个新事物来说，你可能是最好的。紧接着灯光亮起，一场电视节目的录制开始，主角是早已成名的剧院明星豆豆，依然演路人，他保持着和刚才一样的风格，理解导演的安排又超越导演的安排，并给导演讲自己这么演的原因，结果就是又被导演请了出去。难道自己真的太另类？初入职场的豆豆很惆怅，不过好在他年轻纯真，有新的工作又无所顾忌地冲上去。今天是要选3个人来演猴子，五官表演以声音取胜，三人一组便是猴子三兄弟。饰演三猴的豆豆，以他独有的稚嫩嗓音，外加沉浸于自我世界的质朴内心，使得他的配音充满童真，被要求和两组选手 PK。即便如此，结束时他依然没得到肯定。旁边的大港老师也替他难过。不过就在他退场时，峰回路转，一个评委叫住他，指定他就是三猴。大港老师介绍，这是本动画剧的原作者范泽老师。选用大人做配音，是因为小孩无法充分理解剧本，缺乏感情。你有童音又有感情，所以范泽老师选了你。豆豆走向前表示，虽然我很另类，但我会改，会学习，会努力。范泽说道，你不另类，做你自己就行。这话感动的豆豆热泪盈眶，本以为如小孩般的他不会有这样深沉的澎湃的感情，但此时此刻他确实笑中带泪。一路走来，稚嫩中透着真诚，真诚中满是热爱，热爱中倾尽全力，全力之后多是失败。那失败之后又是什么呢？对豆豆来说，是20岁这年，他找到了属于自己的那片天地。